决赛歌曲。秋。好，那么欢迎中心里的李子啊。谢谢你。好，那我们比赛正式开始，决赛一号选手陈于中，决赛歌曲《秋风》。各位评审老师、每位主持人、各位嘉宾，大家午安。
Thank you.
Thank you.
关。好，下一位五号黄品伦，决赛歌曲以为我都知道。主持人魏晨老师跟过来一定要做好哦。Thank you.
走在无垠的旷野中，凄厉的北风吹过，漫漫的黄沙越过，我是一匹来自北方。See you next time.
邱恩辉。主持人李老师现场来宾大家午安。
愤怒凝冰，不光最后默默允许了，
像野草一剪受伤的烈火。谢谢，谢谢大会报告。车牌号码 BEW5776 BEW5776， 请移动一下你的车子。好，你挡到人家出来要做生意了。好，下一位。白色。白色。BEW5776。车牌号码。BEW5776。啊，不是我们，不是我们选手的样子。不是我们的，我浪费就算了。来下一位，十二号谢月华，举手歌曲《金针灰》。主持人、评审老师、各位歌友，大家好。
宣布一下哈，有一台白色 BMW 车号 BEW5776， 是我们车，是我们选手的车子吗？不然等一下被脱掉哦。选手有没有是我们选手的车子？白色 BMW 车号 BEW5776， BEW5776。我让他做，好，给我脱掉，来，给我脱掉，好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，演唱到14号中场休息。好，下一位13号陈秀文，就在歌曲8/7/9。陈老师，各位嘉宾，下午好。就能正确的在
世界就能驾车看你到处漫游，就能尽释的从不的恨你的拥抱。如果我们看得见生命，也许完全不同，可能我想要的，我喜欢的，我爱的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爱？人们说的天空白，是我记忆中那片白云背后的蓝天。我望向你的脸，却只能看见一片虚无。是不是上帝在我眼前遮住了脸，忘了心坎？你是我的眼，带我明月四季的变化。你是我的脸，带我穿越拥挤的人潮。你是我是十六哦。